现在是晴沙下午2点，温度38度，但我们身上一滴汗都没出，那个人就还在那里瑟瑟发抖。和我一样怕热的宝子们，这些个夏天净爽神器啊，必须码住。特别是开学要军训的，我保证你们用上就是行走的空调。第一个口罩降温神器，夏天戴口罩真的不要太闷了。还好发现了这个薄荷爆珠，直接拿2颗放在口罩下面的褶皱里捏爆，再把壳拿出来戴上去啊，瞬间清爽，完全不会闷热无寒，而且还是清清爽爽的薄荷味。第二个身体降温，我之前用过很多清爽喷雾，但是我发现最好用而且最便宜的竟然是我们的 Six God， 而且一定要买这个蓝色净凉提神那款，尤其是喷到后脖子那里，保证让你瞬间降温，爽到飞起。而且这花露水还可以驱蚊，简直就是一举两得。下一个花露水的最强 CP 泰国蛇粉，它一共有4个颜色，这个红罐的是清凉度最高的，还能止汗止痒。你铺完这个再来点花露水，我保证你鸡皮疙瘩都给你爽出来。容易长痱子或者是腋下爱出汗有汗味的宝子们，用这个也会好很多哦。最后一个冰感防晒 SPF 50 PA 4个加，它是一个可以降温的防晒霜，直接按压出来涂开，里面加了清爽因子，可以让皮肤瞬间降温，成分也很温和，孕妇小孩敏感肌都能用，而且又能降温又能防晒，我看看是谁还不心动。还有这个医用冰袋、挂脖小风扇、冰凉贴。